走了你们，等一下吧，等一下。你们走了，警队抬了出来，不知道还有没有生命迹象。妈呀！喂。1个月大的婴儿被救了出来，随后被迅速抬上了救护车。武警四川总队雅安支队庐山中队20多名官兵在现场救援，在今天上午10点的时候，将困在倒塌房屋内的7岁小女孩救出。由于余震不断，直到中午堰塞湖，那这个堰塞湖呢，会对我们这个龙门乡，会造成一定的影响，所以这个堰塞湖的这个处理呢，也是非常的重要。那庐山漠东水库和苗溪水库、天泉、始阳水库呢，出现。